走不得也得走，还有半月，家主便要归来。现下别说他是病了，就是死了，也得跟我回去。四娘子，想必这些时日也没吃过什么热食了吧？我今天做了不少吃食带来，吃完了好上路。 慢些，咱们病了这么久，可急不得。你又不是不知我饿了多久，怎能慢得下来？可这一次进太多，只怕会伤了脾胃。人家有了命，才会有脾胃。求求求！遵命啊！这群庶子，那你还有脸来？ 月前女公子捎的险些要了命，他们未曾差人问过一声，如今病见好了，这人倒是来了，定是没安好心。我这将死之人，连我爹娘都不惦记。如今倒还来了人了，倒真是挺稀奇。可是这些年，家主女君总差人送信回来，可见他们心中是记挂女公子的。这么些年，就凭这几封信的记挂。 不起！四娘子怎么说也是尔等的主子，你们这般行事，莫非是要欺主？哼，她不过就是个没人管的丫头，还真把自己当主子了。你开不开门呐？你要是再不开门，我可闯进去了。干嘛？然后，嘿，我就不信了，嘿。 我就不，你给我回去！谁让你们把这糟粕摆在门口的？ 李管夫，李管夫怕是忘了，前些日子我命莲房去告知二叔母，说这屋里啊臭意太多，住不得人。二叔母说，我是来此处思过的，并不是来享福的。救命我！准备了这些草木灰，我放在听到李管夫敲门，正是怕草木灰熏着你，才要莲房赶紧把这些东西拿了出来。谁知道你不知礼数，贸然的闯了进来，你这是让小辈。 难做了，别扶我，别扶我！你，哼！
四娘子，别拿那些没人信的话来打发老奴。老奴知道你心有不甘，可怪，也只能怪你自己品行不端。夫人把你关在此处思过，那是为了管教你，免得你日后不懂规矩，做出祸害成家之事。夫人的一片苦心，四娘子理当心怀感恩。自然是要感恩的，要感恩你们没把我在这活活饿死。夫人无时无刻不记挂着四娘子的病情，今天特命我来接你回去。我们家女公子身子未好全呢，受不了奔波折腾。四娘子又不是泥捏的，还能折腾散喽？你休在此处碍事。来人，接四娘子上车。不必拉我，我自己会走。那老欧准备上马车了，看来这董贼应该不在马车上。你那眼神可得再练了，哪来的什么老欧，明明是个小女娘。这哪家府上的女公子穿得如此粗陋？干什么呢？干什么呢？赶紧上车磨蹭什么呀？快点！你躲开！碍事！这车上怎地股汗馊味儿？这味道最重，莫不是李寡妇身上的？哎，快走！他个下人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这不是李管夫身上的，这是多日未洗澡的男人玩。男人，赶紧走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男人是什么味儿？臭味儿。这个女君能早日回来，到时候咱们想吃什么没有？谁说爹娘回来就有吃食了？往后的日子是好是坏，还说不定呢。那自然不用像现在这般任人欺负了。今儿又着急带病赶回去，这么急吼吼的，也不知是为了哪般。还能是为了哪般？自然是府上出了比置我于死地更大的事儿。